来关心台湾大学伫进前有发生指导教授性骚扰研究生的代志，即马研究生学会就向学校建议爱修法，落尾台大有修改，即马是修改指导教授和研究生的互动准则，伫内底有新提出，总共性平的事件有成立，安尼研究生会当要求换教授。黄教授都对我揉胸、揉臀、熊抱。 甚至逼问我爱不爱他。真侪个互教授性骚扰的台大学生，进前有立委的协助举行记者会，指控讲话学院有一个姓黄的副教授的行为，引起各界关心。台大调查了后，处分停聘1年。对这件代志，研究生学会甲学校建议修法。台大开会了后，决定修正论文指导教授甲研究生互动准则。只要指导教授牵涉到性侵、性骚扰、性霸凌、性平事件成立，研究生会当要求停止指导关系，下属爱主动协调双方，签署协议书，一个月内协调研究的成果算项额，保障权益。这样过程有先跟校方知会事先沟通跟会前会等等的，希望说在案件的推行上可以顺利。过程中我们有跟校方先提案协商，讨论如何把法条提得更完整。真正的关键，在我来看，是整个校园里头性别平等意识的提升。就是老师要知道，你不能够在性别的这个议题上滥权。长期关心性平的台大学者认为，学校虽然回应学生的诉求，不过安怎强化教职员性平观念，原来是有待加强的部分。台大表示，这届修正显示出全校师生专心为了打造良性教学环境来努力。果性平会的决议不成立，跟会不会跟指导教授的关系也被破坏了？那他会不会反而导致毕业更加的困难？其实一提高的时候，所有程序都应该可以启动，就是可以换老师，有没有相关的配套，让他可以找到其他的老师，不会被刁难。公民团体认为，台大做法是性平工作的一个小进步，啊，不过嘛要关心，若做性平事件无成立，被害学生囡仔是毋是敢会当改换指挥教授、重新写论文，情况是毋是搁较艰难的问题？记者综合报道。